先来看今天的本土病例是70000多例，那么跟昨天比起来是下降了。不过比较值得注意的是，有新增的中重症高达了575例，而且呢，今天病逝的人数也突破200，累到了211个人。那么就各县市来看，高雄市、跟台中以及新北市这三个县市在今天都依旧是破万。那么台南超过6000，桃园市也超过6000，彰化市也突破了5000人。那么在死亡的个案当中，有一个17岁的少年呢，他本身是有神经系统的疾病，不过从染疫确诊到过世，这病程只有短短2天。虽然说持续要进入到了夏天，不过秋冬有一件事情大家要特别的留意哦。那么虽然现在 COVID-19 是慢慢的轻症化，不过美国有研究，因为秋冬不是都会有流感吗？那么有可能呢，如果你两种病毒同时感染的话，其实呢，对儿童来说是非常不利的，死亡率会增加到2倍，而对成人来说，重症率则是会增加到4倍左右。所以除了新冠疫苗，流感疫苗的接种也很重要。另外来看恩恩的案件呢，那么到底新北市府为什么没有交出完整的资料呢？恩恩爸爸现在也觉得相当的失望啊。那么新北市府甚至还被爆料说，其实呢早就已经备好了完整的案件处置，但是不愿意提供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当然现在大家都在猜。那么据了解哦，当天有经过这报案过程的人大概有7位。那么一开始是说各自问题，所以没有办法提供相关的资料。不过有律师说，通常呢有隐私权的应该是打电话来的这个人，不过现在要资料的也是当事人，那怎么会有侵犯隐私的问题呢？认为新北市府真的应该要好好说清楚。而今天呢，我们要带您来看看啊，台北市长柯文哲跟议员王世坚又上演唇枪舌战了。王世坚又准备了礼物，这一次拿的是一面镜子啊。为什么要用这个呢？他说要请柯市长好好看看自己的灵魂，承认错误，从中学习。好，那么最近北市府啊有一些争议，就是到底有没有网军了。不过呢，柯市长也回应，他说啊，要所谓有对价关系、有组织的那个才叫做网军。再来看这起严重的车祸，发生在高雄的机场前面，当时有一辆轿车冲上了分隔道，又被后方的大车追撞，整辆车呢冲往了机车道，可以说是撞得很惨哦，驾驶也受困在其中。那么车祸瞬间，当时有很多的机车骑士刚好经过，吓得赶快先刹车，就很担心会一路这么追撞下去。真的要负起责任呢。来看苗栗有一间补习班的老板娘，在2019年以老师的身份带7位小朋友去泳池玩，不过她当时拍了照片之后转身就离开了，去找朋友聊天，结果有个7岁的男童跳进成人池里面不幸溺水，过了8分钟之后才被救起来，但是很遗憾的，经过了半年的救治，还是因为呼吸衰竭过世。那么最高法院是依照过失致死罪将老板娘判刑6个月，不过可以一颗罚金18万元。俄乌战争超过了百日，还在烧。我乌东地区现在已经被俄罗斯控制了。不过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接受专访，则是说他很有兴趣直接跟中国领导人对话，说希望中国能够劝劝俄罗斯。来关心疫情，今天新增了72921例的本土个案，那么其中哦中重症比较多，575例。那么比较惊人的就是病逝的人数已经破200了，也是首度破这样的数字。其中一个死亡的个案是一个17岁的青少年，他从确诊到病逝只有短短2天。至于恩恩的案件，看来爸爸还没有得到新北市府完整的资料跟答案，也说真的是蛮失望的哟。那么认为这是不是在推脱呢？因为一开始是说这里头可能会有像是隐私权暴露的问题，不过现在也被爆料说，其实啊这个过程本来就是应该有隐私权的是当事人才对，要资料其实非常合理。